啊，能腾云驾雾啊！老说我武功差，你武功比我差多了好吗？有埋伏！主子，你们先走。走。你怎么那么重啊？重的跟猪似的，累死我了你！好险啊！你那些侍卫太没经验了吧？树林里有埋伏都不知道，咱们得赶紧离开这，走吧。